梦见穿旗袍是什么意思？梦见自己穿旗袍，一般来说预示着你近期的运势不怎么好。女性梦见穿旗袍，预示着你近期的经济来源有些不稳，可能正在为经济发愁，正在寻求经济依靠。求职者梦见穿旗袍，预示着你近期的求职运势一般，虽然会有朋友介绍，但最后都很不如意。病人梦见穿红色的旗袍，预示着你近期的病情会好转，但好转的有些慢，建议你要配合医生的叮嘱，认真的治疗。单身者梦见穿红色的旗袍，预示着你近期的恋情运势不佳，建议你要耐心的等待。